下官拜见赵书相。陶承旨，你来的可真巧啊！坐。是，快坐。陶承旨啊！ 官驾已经恩准，由你来担任主考官。 谢杜虞侯，卢学士太客气了。下官一再得到杜虞侯的提携，真不知如何报答。哎，举手之劳，谈何报答？杜虞侯若有驱使之处，还望随时开口。嗯，说不定日后还真有需要卢学士的时候呢。在下愿效犬马之劳。 便是赴汤蹈火，亦在所不辞。我朝一改旧制，重用文士，连雷德香都当了判大理寺事。你当好这次主考，日后一定还能升迁。全凭杜虞侯提。 学生多训拜见恩师。啊，多训呐！你来的正好，来，快搬个凳子啊，坐这儿。为师啊，今天高兴，喝点酒。刚才呀，我正在吟诵李白的《月下独酌》，你来的太好了。来，坐。恩师好有兴致啊。陪为师。 干上一杯，恩师请。你来了，太好了。恩师，多谢啊！你这是何意啊？啊？你怎么还给为师送起礼来了？这都是他们送给我的。
些朝臣们送的？哎，正是。恩师啊，都要学生照顾其子孙或亲友，学生甚是为难呐，头一次啊，所以特来送与恩师，并求教恩师该当如何待之啊。哎，送给你的你就收下，你又送给我干什么？这是受贿呀，官家当面叮嘱过我俩。你呀，哎呀，多逊呐，当初我作为你的主考官，前朝的皇帝也说过类似的话，不过就是说说而已，谁会去在意啊？德勋啊，你朝中无人，完全是靠自己的真才实学考中了进士，很不容易呀。像你这样的进士可不多呀。啊，这些钱你都带回去。不不不不，恩师，我不能收，我告辞了。你给我坐下。实话跟你说，为师啊也收到了啊。为师是第一主考，那收到的只能比你多，岂能比你少啊？啊，你呀就放心的收下。这要是收了，他会不会收出事来啊？多逊啊，多逊，你在宦海之中少了几分沉浮，还太年轻，阅历尚浅，这历朝历代的主考官那可是最肥的差遣啊，既可以扬名，还可以收礼，哎，所取的进士又变成了自己的门生，终生受用不尽呐。说起来，多逊呐，你我家境都不富裕，要在这官场之中周旋，少不得有着礼尚往来，不收点外财如何应对呀？ 啊来喝酒。喝酒。这就对了。老爷，可去陶谷那儿说了咱儿子的事？你就别看了，跟你说话呢。当年我也参加过科考，我也没带什么礼物去看你的父亲，他不也录取我了吗？以魏浩的才能，他会考上的。我爹爹是多正直的人呐，你当初要是送礼呀，就不录取你了。可如今呐，陶谷是主考，他的为人你最清楚。以前他一次次的来咱家，求你在官家面前美言几句，举荐他升官，你都不理睬他，他能不记恨你吗？现在可倒好，人家是主考，我们要是不送礼，他能娶咱儿子吗？哎，我呀准备点礼品，你呀就为了咱儿子的事求他一次吧。这事儿我不干。你不去我可就去了。不行。送礼的事情我魏仁普是干不出来的。再说你看看咱家有什么像样的礼品呢？你就是送给人家，人家也笑话你。礼虽然轻，可那能代表你的心意呀。不行不行。那咱儿子的事你就不管了？哎呀，你说话呀。我毕竟是受了官家的旨意，监制御酒的大宋宰相，
这种龌龊的事情，我能干得出来吗？好了，做饭去。行了，你水也别喝了。沈大隐，你对本渡科举取士又上了这道奏章，朕仔细览过，有理啊。陛下，此乃我大宋第一次科考，关系重大，意义深远。虽然陛下十分重视，但是微臣心里还是十分担心，担心这次科考会有弓箭的现象出现。弓箭？又不是考武艺，要弓箭何用？陛下，微臣说的弓箭是公私分明的弓，推举宝剑的剑。这个弓箭是何意呢？陛下有所不知，历朝历代科考均有弓箭，这便是大臣们向主考官推举贤能之士。但是这些大臣往往推荐的都是自己的亲友，而且举荐之时往往会有厚礼相赠。这不就是向主考官行贿买进士吗？陛下圣明。因此历朝历代的进士多是取自官宦之家，真正有作为的人其实并不多见，而那些出身于贫寒的进士虽然很少，但是往往有真才实学，因而能成为国家的栋梁之才。原来如此，宣为人普荐家，臣告退。老臣魏仁溥叩见陛下。平身，谢陛下。科考就要举行了，既然考试，便要公允，方能得天下人心。可朕听说，前朝久已有所谓弓箭，这是败坏考场，堵塞贤才，绝不允许在本朝出现。陛下圣明。有鉴于此，是矫枉必须过正。朕有一个想法，便是凡大臣子弟不得应试。宰相以为如何？陛下圣明。大臣子弟做官并不难，何必与贫寒之士争于科举呢？苏苏，你召去吧。臣遵旨。恩师，恩师。慌什么？朝廷突然下诏说不许四品以上官员的子弟参加本次科考，可我们已经收了不少四品以上官员的礼金了。这我已经知道了，收了就收了，这又不是你我不为他们尽力，是官家下诏不准让他们参加科考，这正好是个借口。他们还好意思再索还礼金吗？这能行吗？你呀，就是太年轻，在官场上太嫩，挺为师的，没错。哎，爹，回来了。嗯。浩儿，再不要做科举考试的准备了。啊，爹，这是为什么？官家有旨，四品以上官员家里的子弟不参加今年的科举考试了。为什么？官家此举可能更有他的深意吧。这历朝历代也从来没有过不许大臣的子弟参加科举的，陛下这么做你怎么也不拦着他呢？咱们就魏浩一个儿子，你又没给他留下一点钱财，又不举荐他做官，现在又不许他去参加科举，你让他怎么办呀？好了，你就别唠唠叨叨的了。你这是？属下下官前几次来看着
书像这府邸太过陈旧，应该重建。啊，这箱子里装了一点银钱，全当是日后，乔迁之喜的贺礼，不过是先送过来了。啊，句句薄礼，不成敬意。陶承志，您乃饱学之士，哪有这房子还没建呢，这送乔迁之礼的？啊，属下息怒。这世上的事儿啊，都在不断的变通，这贺礼也该如此。下官就喜欢那锦上添花。啊，这点银钱虽然算不上是雪中送炭，但也可以作为建筑之需，正当其用。这总比将来建成了再来送贺礼更我为相宜嘛。哦，属下放心，这乃是祖上所传，绝非来路不明，还望属下笑纳。陶承志，你可真是伶牙俐齿啊。哪里哪里。好好好，快坐快坐吧。啊，好。陶谷，科举考试已经完毕，录用之事可要秉公守法，不要辜负了我对你的举荐和陛下对你的信任。哦，书相放心，所举世子皆乃当世英杰，定能为大宋江山竭诚效力。恩师，嗯，这是所有的名单，您过目。嗯，您看，哪些人应该录取进士啊？各位大人，大家辛苦了，都休息一下啊。台上的人都要录取，这都是攻坚之人，一旦尽数录取，官家杀头啊。放心吧，为师已然想好了办法，你就放心大胆的去办吧。什么办法？先将这取士名单请官家预览，这等于是官家预批了，然后咱们再张罗。到那个时候，我看有哪个敢大胆的说出半个不字。学生跟恩师一比，简直就是毛孩子。明天一早进宫，恭请御批，快抓紧办吧。哎，臣等。拜见陛下。平身吧。谢陛下。陛下，臣与卢学士奉陛下之命主持本年科考，考生们无不感念陛下大恩，盛赞陛下以文治国之国策。臣与卢学士尽职尽责，严肃考场，无以舞弊之人。现已录取进士完毕，此乃所取进士之名录，请陛下预览。
朕看这个何用之有？朕又不是主考官。陛下圣明，臣是担心出错，才请陛下过目。出榜之日，若因取舍不公，招致非议，方法迢迢，绝不容情。臣等不敢，不敢不公。下官拜见赵属下。属下，您找我？小把戏能瞒过陛下吗？属下，下官陶谷啊，陶谷啊，当时我举荐你为主考官，历朝历代攻谏之事我跟你说过，你怎么回答我的？下官有负赵属下，该死，该死。陛下没有仔细看你的取士名单，是给你按需改过之机会，你还想不想要你的项上人头了？你下官属下找您是，还不是为了取士名单？聪明反被聪明误啊！管家真是睿智，一眼就识破了我的计谋。还好，管家算给我留面子。没有看的名单，那现在该怎么办呢？怎么办？当然是按照真才实学录取了。可我们已经收了不少人的礼金了，现在顾不上那么多了，脑袋要紧。去，把考生名单拿来。宰相，魏仁溥，满朝文武谁敢惹呀？你瞧他手底下那几个家人，威武雄壮，霸气，吓死我了！你们要好好跟人家学学。福将军，是我管教不严，回去以后严加管教。福将军，请。在下勉为其难。我那三哥张琼非让我按时到他府里喝酒去，说迟到了要罚我酒，我有什么办法呀？
的车掉头。吕吉祥，你要干什么？魏宰相，在下就不陪你一道走了，我要去武王宫。吕吉祥，这事千万不能管，赶快回府吧。魏宰相放心，你先回府吧。走，快点去皇宫。以前张琼、张殿帅曾在夜里到魏宰相府中滋事，如今又有福昭寿、福将军在光天化日之下，在汴京大街上竟然如此行事，臣不由深为痛心。陛下，武将们连宰相都不放在眼里，何况别人呢？陛下要以文治国，如此能做到吗？你说的对，朕知道了。臣告退。二哥现在忙的，你不管咱们了。今儿晚上到我那儿，不过接着喝。这个行，就这么说定了。哎哎，哥几个来了来了啊！诸位将军，陛下有旨。二哥家嘛，跪跪。诸位将军，陛下有旨。怕诸位听不明白，特命小人来传口谕。朕说，命诸位将军卸下刀剑，给诸位安排一场殿试，写写文章，来个优劣胜负，分个高低。臣领旨。哎，优劣胜错了吧？你说什么呢？哎，开什么玩笑？大字识不了几个，写什么老舌的？三哥不写，我也不写，我不写。二哥，这不是为难咱们吗？五弟，对，我找二哥问问去。哎，三弟，三弟，你进去问，你进去说什么？你就说你斗大字不识一车啊？哎，真是。听我讲，这是皇宫，哥几个说话都要小声点，听大哥的。这事儿啊，咱们得去问问光义，光义的脑子灵啊。问问光义，走走走走走，他那儿有好酒，走走走走，对对对，走，找他喝酒去，走走走走走。光义兄弟，几位哥哥来了。哎，光义老弟，我们现在可遇到麻烦了。等会儿再说你的麻烦吧，先看看我这字儿怎么样。哟。写的不错啊，写的啥？什么呀？嗯，好字，有劲。这是文安邦，武定国，人治天下。这是官家说的。文安邦不假，但是这武也不能排在后边啊。对呀、啊。我对你们的那些麻烦呢，也略有耳闻呢。官家现在和赵普开始重推科举。要为我大宋的贤能找到一条出路，也为我大宋找到真正能够安邦定国之人。哎，这科举不科举的跟咱们有什么关系啊？我就知道你是不是从心眼里瞧不起文人呢、啊、嗯，别说你们了，你们这些手下比你们好不到什么地方去，所以官家才决定要安排一场殿试，因为只有你们参与了，你们的部下才能够真心拥戴。哎，不是，这动笔写文章，这不是，还弄个电视，这叫什么事儿啊？你四哥我只知道福昭寿这三个字怎么写，只知道我爹福彦卿三个字，那至于做文章这，嗨，就确实难为大家了。官家会给你们15天的时间准备的。哎，哎，我说，这咱们可都是武将，是不是？这能打仗。
能冲锋陷阵，那不就得了？这谁会在打仗的时候说兄弟，咱先甭打呢，您先写篇文章，我看看好不好？定个胜负。要是那样，我张琼就死800回了。三弟就这脾气，听光义把话说完，听光义把话说完嘛。几位哥哥，此一时来彼一时啊，这是官家已经定下来的。凡是一品以上的武将，皆不可免。15日之后，殿试上见胜负。都得参加。光义兄弟，你看这事儿还能不能再做个商量？这就是打仗。这可比打仗难多了。是啊，就是。放心吧，官家不会扔下你们不管的。他会和你们一起参加殿试。陛下也参加？陛下也参加。那只好去了。不舒服，在后面歇着呢。哎，叫来！哎，你快点啊！诸位大人，殿试在即，你们为何不废寝忘食，抓紧读书啊？你放屁！啊，老子早就烦透了你那唠唠叨唧唧歪歪的破嘴了，滚！三弟，你现在要不走，老子把你剁了！下酒，三弟，滚！哥几个，你说这官家也真是啊，让咱们读书，读就读呗，还他娘的弄出个电视来！哎，其实就是受那些长舌文人啊，受他们的挑唆，就非得跟咱们显摆显摆，摆什么威风啊？考什么试啊？有本事咱们上比武场上考一回，咱们还不把他们活扒了呀？啊，扒了下酒。对，说得好。恐怕没那么简单吧？哥几个还应该记得，前些日子官家请咱们喝酒，说得明明白白，过两天要考试，考好了有奖，考不好了要罚。当然了，考好了。讲什么都不重要，可是要没考好，罚什么？怎么罚？我这个当大哥的可说不好。罚？打我呀？揍我呀？罚些钱财也行啊，尽管罚呗，是吧？来喝。要是罚下你这颗脑袋，又该如何？胡说八道！不可能！哼，那我现在我就不看书了，到时候交个白卷，我倒要看看谁要罚我这颗头。三弟，你这个狗脾气什么时候能改改？好在这屋里没有外人，大哥也不是多有文化的人，可最近这阵子，我这脑子里老在想着一句话。啥话呀？狡兔死，走狗烹，飞鸟尽，良弓藏。但愿你我兄弟不是那走狗，也不要成为那良弓啊。你是说官家要借这次电视把咱们哥几个给……不，二哥不会对咱们动这心思的。嘘，三弟，那是官家，不是你们的二哥。三哥，你也想一想啊，二哥好像很长时间也没有像是一个做大哥的样子了，啊？哦，当然了，这都是当大哥的多想了。算瞎说，不过有一点哥几个还要上点心呢。没事儿，多派人到宫里走动走动，想方设法能打探点消息出来啊。那这次殿试
这次殿试啊，恐怕比我们想象的要严重得多。哥几个，这书啊，还得好好读。算大哥求你们，还得认认真真的念，争取殿试都过。哎，三哥，啊，赶快把那老头，把那个翰林先生给请回来吧。这我这不刚把他轰走，我再把他请回来。你把他撵走的，你不请谁请啊？这可是在你家。这就对了。这是你们第几次劝谏朕诛杀武将？这是一般臣子给陛下的联名上书。陛下，我们一而再、再而三的……好了，朕并不想跟你们对着干。那陛下意欲何为呢？杀！朕答应你们，明日殿试，考不过朕，杀！启禀殿帅，宫中传来消息，官家亲口说明日殿试考不过他，杀！真的？你讲的可是真的？千真万确，大哥。啊！诸位兄弟，这该如何是好？王大官。您放我一马啊，王大官。王大官，这小字写的还蛮漂亮的。来人呐！王大官，您放我一马吧。是，王大官。走吧。王大官，我没有作弊，你凭什么抓我？王大官，你放过我吧，我没有作弊。平身吧，今日都是复考之日。都是些半吊子的读书人，送我呀？怎么不送我？看看我有没有夹带小抄。搜得不仔细。陛下，怎么会想起作弊呢？朕还真想作个弊。恭迎陛下。谁？怎么了？手抖。这支笔很轻，不及你平时拿的兵刃的十分之一。怎么了？都是